层的动画的时候后，我们仔细看一下它是怎么样去做拆解动作后。好，首先你看到这是它的 body 哦，然后这是它的头跟嘴巴，还有它的翅膀跟它的两只脚。好，所以这是很单纯的是以拉的东西去做出来的哈。好，我们在做这个时候，大家还记得我们之前做那个一个3D 图层的 box 的概念吗？还记得吗？还记得吗？那个3D 图层的 box 的概念，我们是怎么样去位移一个东西，可以让所有东西去产生位移的？还记得吗？还记得吗 ？parent 对 parent 后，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后，如果说我们以我们的这个鸭子的主角为一个重点的话，我们首先要去做的东西就是把我们该要的物件去 parent 到我要的一个地方。好，首先我们可以看到说这个是翅膀的地方，对不对？我们把它 parent 到我们的 body， 然后这是我的 head 哈，所以我的眼睛跟我的嘴我一样 parent 到我的 head。再把 head parent 到我的 body， 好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它在这个地方它的属性，它会，我只要位移我的身体，我全部的东西会移动。好，那我位移我的身体，但我可以去转我的头，比如说我用我的 rotate， 我可以去转我的头，但我转我的头会不会很奇怪？很奇怪吧？那所以我们第二个动作要做什么？中心点，非常好。好，比如说我把我的头，我位移到我的，也许是我的脖子的地方，所以我去 rotate 它，它是不是就顺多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如果说我的翅膀，我现在要位移它，怪怪的，对不对？怪怪的吼，好。那怎么呢？怎么做呢？我们把我们的中心点按着 Y 键拖移到我要的地方，再中心一点哈，好，是不是就好多了？对不对？还，好 ，OK， 好，我再做一次后，我把它都那个回来哈。我再做一次后，好，首先我们要先决定我们的权重的 root 的地方在哪里，就是我们的最大的阶层是哪里哈。一般我们可能会以身体为重点，所以我可以把我的头 parent 到我的 body， 然后我的眼睛跟嘴巴 parent 到我的头，然后翅膀 parent 到我的身体，然后这是第一个动作。那我这样稍微的位移，我会发现说 ，OK， 我这个其实就还蛮可爱的，可以有一个整体的控制。然后第二个地方是我可能会动到的地方，可能会有头跟我的手。那我们把我们的头的地方按着我们的键盘的 Y 键，把我们的中心点位移到我们的你要的一个地方。然后再来是我们把我们的手的地方中心点位移到你要的间距的地方。好，然后稍微我们可以 test 一下哈。看起来好智障。好 ，OK。好，来做这两个动作，先 parent， 然后再调你的中心点。OK， 好，欢迎大家哈。